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大家的一个学习的情形哦。好，到这边测验题，你看现在大家都这样子。那我们呢，除了看每一位同学，比如说我们看这个薛伯伦，好，点进来，他每一个他只缴交一次就通通过关了，有没有？所以很厉害。哎、欸，那我往下走，他第二题也是缴交一次就过关了，通通都一次而已，有没有？哎、欸，但是这一题交了三次，我们就要看一下他为什么不行嘛，哈。好，那么这是针对单一同学的，他如果有做笔记，我们这边也可以看得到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如果是针对这一题来看大家回答的情形，我点开有没有，这样就可以每个人 都看得很清楚，对不对？你可以依学生的，依题目的。那我们先看另外一题抗生素，这个是投票的，投票都有圆饼图哦，所以我们班上同学呢，以上皆是，没有，只有三分之二答对，有没有很清楚？然后呢，如果你想要往下看仔细一点，就知道谁答错了，就这样。好，关起来，再来看这个，刚刚这一题是不是涂鸦题？那因为其实我们还蛮清楚的啊，所以只有两个地方嘛。所以也知道这个不小心答错了，幽门在哪里？在出去的地方，进来的叫奔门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捌听过一恰声哦，一恰声的根本没有关好，胃酸冲上来了，所以有的人叫做黑样灰修心嘛，对，因为胃食道上来会灼热的话，会经过什么？我们心脏那边嘛。这一个会休息嘛，对吧？你看我们这样就清楚。那你说这样看不清楚没关系，点进去有没有涂鸦的图片就出来了，还可以看到他当初怎么画的、啊、你不要忘记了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样就看得很清楚了。好，像这位同学我看一下，他没有迟疑，他没有很迟疑就画下去了。好， OK 啦。好，那如果有做笔记，对不对？比如说我们上课讲解完了，他就可以自己做笔记啊，那就写清楚，下次这个就不会再犯错了嘛。知识知道有三种情形，一种叫不知道，一种叫晚知道，对不对？啊、不，一种叫早知道，再来就是晚知道嘛。哎呀，所以我们通过这个方式，有没有觉得比较容易一些？那么你看我们这里就比较没什么问题啦。有没有发现，这位同学哇，这位老师，他给我跳着看。你敢看有没有很清楚？他，我不是只要关心他看多久啊，我要看他我、哦、为什么这里也没看，这里也没看，搞不好我们重点在这里啊，老师就故意出这里，有没有？他就知道嗯，下次要认真一点。事实上这里打开还有，有没有？这样有没有看得比较清楚一点？他有时候不见得一次看完，他可能分两次看啊。哎呀，所以不过这个资讯比较多的、哦、你可以从上面这里有没有发现，这里有观看次数，好，颜色会不一样。那这个地方我跟各位说明一下，如果你是一般的免费版本，是只有看到那个观看的时间，这个是付费版，所以你会看到这么详细的内容，好，会这么看到详细的内容。有没有发现老师这样比较知道同学到底在干嘛？因为有些人看归看了、啊、但是没有认真看，想说前面问导游啊，那问这然后啊，结果马上就被发现了、哦、好，你看这里还有整个班级平均的看的情形，对不对？好 ，OK， 所以您透过这个方式，应该就很清楚知道，哎 ，OneNote 好不好玩？比较有趣，就是说我们这种学习的方式，上课的互动方式，你可以用在很多地方，那让学的人跟教的人可以有比较有成就感。好，所以你了解这样的概念之后呢， OneNote 还有很多的什么教材的类型，我们刚好提过，哎，这段我录到下一段去，我把这段先停。